老年脊椎压迫性骨折。3分钟医学堂，让你更健康。我是张基骨科吕月修医师。今天要跟大家讲的是老人脊椎压迫性骨折。那随着我们年纪的增长，自然都会发生骨质疏松的情况。那骨质疏松造成的骨折，我们就称之为骨松性骨折。脊椎就是最常好发骨松性骨折的地方。所以有一些老人家，他往往在打喷嚏、移机车、剧烈咳嗽，甚至是简单的弯腰或者是扭腰的动作，就有可能会发生骨折的情况。除了这些原因之外，外伤、转移性癌症也都是发生骨折的原因。所以家中如果有老人家发现有严重驼背、腰酸背痛，或者是时常卧床的情况，千万不要轻忽它，它有可能就是脊椎骨折的一个警讯。以这个图来说，我们正常的脊椎是一个四方形的结构，那在橘色框框处就是压迫性骨折的地方，整个椎体已经都压扁了。那诊断的方式除了传统的 X 光片之外，我们也会辅助电脑断层、核磁共振，甚至是全身的骨扫描来作为诊断的方式。再来是治疗的部分，那当然我们一开始一定都会尝试保守性的治疗。那保守性的治疗就包括卧床休息、背架的使用跟吃止痛药。但是有一些病人往往在这些保守治疗失败，没有办法忍受疼痛的情况之下，也是会寻求手术的治疗。那手术的治疗方式就包括说传统的脊椎固定手术，以及微创的灌浆手术。那微创的灌浆手术，我们可以辅助气球扩张或者是千斤顶的支撑。它的好处在于可以将原本被压扁的椎体恢复到适当的高度，同时这种手术的方式也可以避免传统手术造成的神经血管的损伤。而且灌浆手术它的伤口非常的小，大概只有1个针孔这么大，病人可以采用局部麻醉，甚至手术完当天就可以回家休息了。当然，所有脊椎的手术，它还是有它的风险和并发症的存在，包括说感染、骨水泥的渗漏，或者是神经血管的损伤。但是依照目前的技术的进步，发生的机会都已经是相当的低了。手术完之后，只要穿着背架，伤口没有疼痛的问题，就可以立刻下来活动。除了手术的治疗，日常保健也是非常重要的，包括说一定要适度的晒太阳，保持一个良好的运动习惯，预防跌倒，补充钙质跟维他命 D， 而且一定要做好后续骨质疏松症的治疗。当然，每个病人的状况不同，处理的方式也一定会不一样。所以如果有以上的问题，欢迎来门诊催瓜哦。3分钟医学堂，让你更健康。我是张基骨科吕月修医师，我们下次见。如果各位看中，各位看中，前面都很好，前面超棒。